观众，诸位菩萨，大家好！现在要演讲《德中大智禅师庄严要旨》，今天要甲诸位所讲的是第十七啊。那么第十七庄严的要旨是讲啥呢？伊讲了，凡事以意念呢为不如啦。这什么意思？伊这就是讲，凡事要做一件代志呢。你必须爱迷雾丢无，代志还未到呢，预先就做伫啊，去铺路去等伊啊。哎，再未等到临急的时，代志发生的时呢，乱成一团啊，这非常重要哦。无呢，你看一个人无计划人，无做万全准备人，无做预立的人，无呢为自己以后迄件代志要完成铺路人呢。到时阵的时阵呢，哇，措手不及啊！哦，手忙脚乱啊，风寸大乱。为何如此啊？这款人就是呢，凡所代志呢看袂远去，未成功呢，伊就无做准备，无做准备的时，当然拄着代志时啊，乱成一团咯。所以咱哦，必中大智禅师呢。伊在甲你启示啊，讲凡事以义理为不如。哦，即句是名言呐。你看一个人，讲伊紧张也好啦，啊，讲伊神经过敏也袂要紧啦，伊总是代志还袂到呢，伊拢准备在等伊啊。即款是高人，你听有？你安怎甲伊批评讲伊神经加无安呐？哦，过敏三浓啦，哦，代志袂到就伫遐拖伫遐等，吼。你安只批评拢不要紧，但是我要讲一个事实：凡事以预立为不如。啥物代志事先有准备呢？到时阵的时呢，你就被慌乱啦。你做咩呢？伫遐不加如心如力，就变袂好势。啊，开始骂人，开始骂人啊！怪你哦，部属怪你的职员，怪你的主管啊，开始咧怪啊。所以凡事有者呢，做准备比较呢，对着这件代志呢。咱会产生足大临时压力，甲只手忙脚乱就对了。重点在这所在，非常水亏。譬如讲，你要讲经说法，你咪事先先准备一下啊。啊，无呢时到讲起来无内容，讲咧家己你心嘛虚啊，巴肚内无物件，安尼要使杀人诶烂，人嘛看破卡手啊。哦，方法讲经是安尼啊，做任何世间事也是同款。凡事有计划，未雾丢无，代志未到做做万全的准备，这款是高人，是伟人。所以世间上真侪伟人高人呢，伊拢事先到呢，伊去预立啊，来做准备啊，好都暖身啊。譬如说游泳哦，你咪暖身一下，做个体操，啊用水甲身躯的骨质、身躯拍拍，较袂临时跳去水里就感冒了。哦，冷热不调，缩着身躯啊，体温低，酒精种种，然后死伫个水底啊，爱做暖身一下。你运动员嘛，同款啊，先爱安怎？嗯，小可做只体操一下，甲筋骨小可啊运动甲扭扭的。安尼呢，临时若要急要走时吼，你管个运动力无大个加吼，再袂去互操一阵缩掉就对啦，水亏。安尼做呢，偏上水个啦。哦，安就了解吼。
你若要读册，嘛要事先准备啊，无准备考出来呢，满江红啊。好，那么注意听哦。凡事提前预立，做万全的准备，是为了成就事情更完美。在事先铺路，才袂临时措手不及啊，带来劳累压迫之苦啊。讲了非常庄严吼，看看人安怎讲啊，是不是啊？所以讲呢，拢爱针对这个需要，针对事实。哎，讲的当中呢，前后的因果呢贯穿了起来，哎，就无唔对啊啦！你也看，凡事你啊提前呢，做预立、做万全的准备的人呢，伊即款人是毋是讲为了以后，或者件代志更加圆满？卖讲哇，迄个无做了，这个也无做了，啊，这个呢，做咧家地呢，煞犯了这个，哇，这超未好事啦！吼吼。所以讲，事先为这件代志去铺路，做万全的准备人诶，是高人。因为到时阵再未带来呢，这手忙脚乱、措手不及，而带来临时这件代志呢，哇，该劳累啦！啊，做甲半小时，佫赶未出来，会压迫就丢啦，都不是痛苦之下啦。哎，就了解吼。好，佫听好，都话讲过了。做任何一件代志呢，事先爱迷雾丢雾，这件代志做咧家己才水开，才庄严，才如法，才周全就对了。那么在这状况之下，事先先做起来，放伫等伊呢，这准备人呢，这个预立呢有四种的美德。哦，对四种呢，来看好。第一。免受师道临头压迫之苦。第二，令事情更周转。第三，方寸不乱。第四，圣贤之道。哎，注意有看了吼？这简单讲，你事先有预立，做代志呢，都已经呢准备伫啊个等伊当中。这款人有四款的美德。有四款的好处就对啦，有四款的功德也可以啦。哦，反正呢是别离不一胎啦。第一，免受代志已经拄了啊，崩了啊，呛了啊，已经是至高啊呢。哇，输到临头时呢，伊无有这压迫之苦啦，轻轻松松，这过日子就过年年同款，过日同款的呢，就是无事同款。为按照一个过年过日子无事，因你事先就准备伫个等伊啊。这么输掉临头呢？哦，啊，伫安尼风寸大乱呢、啊？好、哦、是不是啊？你看一个高人哦，伊事业做甲非常非常的大，但是看伊拢一工无代志呢。这款人就高瞻远瞩啊，啊，代志拢看真远去啊，啊，袂讲呢，哦，事先无呢准备啊，因此呢。代志到时阵呢，只母未好势，就怨天怨地，怪伊暴食，怪伊顶死呢，怪来怪去就丢啦。啊，但是伊公司开得足大咧，伊团体哦足有成就咧。即款人就是呢，伊事先有毅力啦，你知影吼？在咪拄到的时阵呢，咋地啊呢？哦，压迫之苦啊，之苦啊。佮第二叫做令事情定周转。因你事先都预立准备啊呢，所以迄工一到呢，哦，真如法庄严，吼、哦，唔免伫遐舞架，伫遐画来画去。因为这边无巧哦，陈主管这边无好势哦，主任这边有问题哦，这代志就袂发生啊。哦，这个令事情更加愈周转，唔免伫画来画去呢，啊个弯来弯去，啊个办袂好势啊。所以呢，预立第二款的美德呢，就是呢，令事情更加愈周全、愈完美就对啦，无起格就对啦。哦，莫只发牢骚就对啦。过来，方寸不乱呐、啊。咦，日子到啊？方寸不乱，因为已经准备好伫个等伊啊呢。所以呢，轻轻松松，你交代人去就好啊。泡茶互啉。或者是呢，哦，
迎客、送客拢无问题。哦，啊，含人客呢，来讲话。哦，唔免讲，阿要为人客含伊讲话，阿要挂迄个边啊，哦，阿要挂迄个边啊，阿要含人客讲话，阿要甲新娘呢，哦，甲伊化妆，啊，就按来人客呢，我哩事先都无准备啊，啊，你为何人事的问题，早就爱安排讲化妆啊，爱找啥物人，哦，迎来送去的人爱安排啥物人，交通组啥物人，哦。这种种问题事先呢，都预立在等伊啊啦，安尼，迄天就被封存台湾啦。你知影吼，非常庄严哈，咱这毋是凊彩讲讲的呢，这毋是伫佛寺，干安尼爱做尔呢？伫公司、工厂、团体、社会集团，那是国家事、社会事、家庭事，拢总用得着，是毋是啊？所以高僧讲这话是无简单咯。不愧是高僧啊！来个第四呢，叫圣贤之道啦，就讲过去的圣人、贤人、哦、伟人、高人、特人呢，因都是拢安尼个处理代志。无啥叫圣人，圣人就先知先觉啊，未来代志就准备伫遐等伊啊。哦，到时阵准备呢，瓜熟蒂落就好啊，马到渠成就好啊。哦，姻缘果满就好啦。其他的事情早就做好了，哦，还最了解哦，叫做圣贤之道啦。过去的诸佛菩萨开悟圣经，因就是安尼做代志的，弄以立，你知影吼、哦？好，什么以立四定呢？再念一遍。第一，免受师道临头压迫之苦；第二，令事情定周转；第三，方寸不乱。第四，圣贤之道，哎，就看得清楚吼、哦。好，按、啊、了清楚，不要再去讲啊哦。哦，这事先有做万全的准备，有预立准备在等伊啊呢。这款世间人有当时啊，演电影、演电视人叫做彩排啦。哦，叫彩排，还、啊、是讲这人要结婚啊，事先在做彩排，在演练呐。在演练的过程，哎，有种种。有有好处，无歹处啦。哎，到未到讲，我即工会落成啊哦，哦，我系啦。边啊，煞去落落你听哦，啊，讲了人客头壳，马上叫119送去病院啦。吼、哦、吼，临时哦，关键时刻是重要的时刻，竟然有人诶闹会啊，送119太头菜呢，非常闹群呢。边啊，早都爱订好啊。你会知已经要落成啊，还搁伫遐正边啊，啊边啊准落落来，讲有人客头壳准闹开，这敢会好过瘾哈？闹开无进店呢？去庄严的时刻，哪里还搁伫遐正边啊呢？就无事先彩排啊，无事先演练，无事先做好啊。应当今仔要落成啊呢，早就要做好啊啦。今仔是负责呢，送人客、迎接人客、含人客讲话时阵，欢喜日子的时阵啊。啊，无透早还搁在顶边啊，啊边啊搁落来讲个人家头壳遐，迄个咪时间哩，搅啊个所以，是不是啊？好，啊事先得准备好啊，人诶新郎要来迎接诶新娘，啊你新娘即卖阿未化妆好势，哇，来遮闹几波阵阵，啊新娘忙啊穿个好势，哦啊，去结婚去讲呢，事先无演练。结果新娘房啊，这走路哦，新郎新娘要走出来时呢，这庄严的时间呢，哇，伊新娘房就搭个拖卡落去，吼吼，有呢，有这个现象呢，哦，啊，事先无演练啊，啊，透早呢，啊，伊早来去穿个新娘房啊呢，我穿袂赴啊，穿个乱糟糟啊，叫做无彩排袂使，无事先预演袂使，啊，是讲平常时啊，无甲做好事。都明明呢，都要结婚啦，哦啊，唔捌去化妆，伊讲啊，无时间通化学化妆啦，到时阵才拍算，哇，面就画咧家己吼，无按照你面的面型，哦，爱画安怎呢？事先无彩排，无预演呢，结果画一个结果呢，哇，画成大官安尼啦，目牌成关公牌啦，还是倒霉啦安尼啦，种种的问题走出来，呵呵所以呢，啥物代志拢要预立啊。
啊，结婚啊，世间人去彩排啊，爱是拍电影哦，演电视演员嘛，爱彩排啊。啊，首先预演啊，无唔对。哎，再未到这关键庄严时刻，带来真大闹亏啦。唔只 NG， 过去 NG， 过来做 NG， 安尼敢会亲像人敢好过人呀？哦，所以啊，这个预立非常要紧咯。啊，变讲叫你呢，一天24小时，一年360几天，哦，当年的食素食你做未到，无安尼啊，你会当哦预立啊，哦会当。哦，锻炼练习啊，会当食初一爱十五啊，爱一个月食6天叫六斋日啊，爱食一个月10天叫做10斋日啊。哦，啊，这个早暗食素食，初一十五食素食，6天食素食，或者食这10斋日呢，是叫做像是世间人彩排预演，你啊训练的意思呢呐。啊，当然食素食，适合家己体质。啊，佮了解为何你要食素食，食素食的意义，哦，伊真相如何？食素食的动机，啊，食素食有啥物功德？啊，对身躯有啥物健康？种种问题摸清楚啊！你呢？正知正见啊呢？你都唔免佮伫遐食七一十五啦，跳来跳去，食肉在你了啦，啊，超袂好势呢？哦，运动食，迄间无食，啊，不该食一直食。哦，你啊日子超袂好，啊算袂准一点哦，啊些烦恼，啊归去啊啦，伊免生性呢，一年360几天全部食素食吧。啊，你在阿未归年食素食的进程呢，安尼都爱彩排，哦，都爱呢训练、演练、锻炼家己，慢慢对适素食的适应啊，这有需要啊。所以初一十五、六斋日或者十斋日呢？这是预先的预习来做准备的，为了以后来吃长斋来去训练呢，恁知影吼？好，固定好。你要幸福，你要幸福，首先得修福修慧啊！你修福修慧，渐渐圆满的过程呢，这就是呢，要构成以后幸福的铺路的啦。哦，你修福修慧就。叫做预立啊，以后成佛就是因缘各缘的时阵啊，无唔对啊。那么你现在足认真个念阿弥陀的圣号，这就是一款预立啊。哦，为了以后往生西方净土，为了以后三乘接引，底下个铺路，底下做准备，底下做预立，做万全的准备啊。到时阵，百分命中。哦，世修的缘尽呢，西方三圣呢，给你接引西方去呢，安尼就是呢，哦，你首先有做迷雾丢无，做万全准备的精英地啊，往生净土就是果啊，所以你非常要紧呐、啊。所以我剃度两个弟子，一个信华，一个信谦呐，这两个呢真甘心，真用功，真精进呐、啊。修福修慧呢，不在一位啊。好，来讲成圣法啦。伊本身呢，啊年纪较大了，才出家修行，但是非常精进用功哦。伊上次的工课呐，做完了后，伊手就挂108粒念珠呢，一念阿弥陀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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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一天念2-3万句佛号。我家己工课做了。做无够，佫摕一寡师兄师姐啊，师兄啊，伊个工具呢，摕来斗来做啊。做甲辛辛苦苦，伊将来无怨无悔。你看呢，伊服务他人，行菩萨道心，外人啊坚定就好啦。所以呢，有一次暗时啊吼，我才知伊遐精进呢。哦，伫个寮房个所在边啊，有一佛堂啊，伊就伫遐拜佛。迄个时阵，大概差不多伫个暗时啊吼，要11点啊哦，人大家拢去休困啊哦。我唔知是伊啦，啊，看是人影伫安尼，动雷，哎呦，爬起来呢，佮动雷，佮爬起来，我向看，哎，即
敢是迄个乌目鸡？敢是迄个迄个闷声的呢？敢是歹物件？敢是幽冥界众生？我来惊一条你听哦。啊好啊，咱是一时之主呢，敢会当讲安尼就互因惊了你听哦？吼，庄敬自重，咱就甲发声。内底唔知啥物人吼？哦，伊雄雄啊，惊一条。我拜佛，人家较叫你啦。内底唔知有啥人伫啊吼？伊则讲，师傅，我啦，姓华啦。吼，我讲啊，伊用功修行，真歹势，人伫遐精进咧，共打扰唔好。哦，啊，歹势哈，你精进用功，哦，佫继续佫。伊会看，暗时啊，已经11点，要到11点半哦，也佫着拜佛。你是用做上座工过，佫念佛啦。暗时要拜佛，所以呢，伊要往生进前，伫咧生态病院吼，多少几工啊？然后伊住第时字哦，啥时间到呢？伊伫咧生态医生馆遐吼，准呢，甲伊呢请假转来，伊就惊起呢，发往江堂大雄宝殿呢，伫遐拜佛拜三拜，搞做故事安尼啦。啊，甚至佫惊咯，佫讲话佫笑哟。啊！迄暝当中呢，跟洗身躯、洗洗呢，就倒伫眠床，讲要困安尼啦。啊，甲师甲面个师兄弟讲话有讲有笑，足精神念阿弥陀的圣号。在迄暝当中呢，身躯无病苦，未贪乱，因此呢，念佛自在来往生净土去。你看麦？哦，所以伊就是毅力啊。代志未到以前，就做万全准备，伫咧念阿弥陀，伫咧藏，伫咧等伊个，你听。所以要往生净土遐尼自在呢，这有伊静音伫个啊。哦，啊，过来讲这个圣谦啦吼，剃度这弟子也真，感觉真满意啊，人真谦虚。哦，所以叫圣谦啊，人做代志吼，足认真个哦。所以呢，伊含圣法。伊两个经营大同小院，拢足客气个，足谦卑就对啦。那么当时家己工作做了，佮甲师兄弟之间个工作斗做，哦，啊一工佛号佮比信华佫济，伊念到30000，也捌念到50000句个佛号啦，一工哦。哦，工作做完了呢，就念阿弥陀佛。啊，咱有广电个录音带呢，有 CD 啊，哦，较早上是拢是录音带，即摆拢改 CD。哦，那么现在呢，伊拢放个录音带哦，一个 CD 哦，啊排档伊，哦伊又播遐，啊哪做工过哪听，哦啊听甲我看伊吹啊厉害害啦，啊伊是笑啥，哦伊个是笑伊啊，咱讲了一挂佛法的时候，会讲一挂哪趣味工过伊哦，哦个趣味代志呢，伊听一人怎么大伊大伊个笑笑伊啦，遐唔知人当作伊脑筋加不完你听哦，其实就听甲发气充满，笑甲下叫。欢喜个，因安尼讲佛法，嘿好笑哦。内底有佛法内容呢，唔是世间人演讲当中咧笑笑就无代志安尼。咱去笑有佛法味，无失佛法，无失伊庄严。所以大家笑嗨嗨，欢头喜面呐，阿唔就念阿弥陀呢。所以呢，圣谦师啊，在迄暝当中呢，身躯嘛无病苦，心无贪乱，意无颠倒。就是入禅定当中的坐伫了房来坐化伊，坐咧哦，迄无简单的比丘尼呢，唔是比丘呢，比丘尼都我都念不念啊坐化，你看卖，无达口罩位啊，所以这两个地主啊，比我较智慧，拢大成我往生，啊成绩交出遐尼亮丽的成绩单呢，咱有伊真该恭喜，真该祝福，真欢喜就对啦。咱做事的人嘛真有面子啊，因为我做爱面子你听哦，迄面子较大啊面烫个，好做面子讲个足大声你听哦。所以啊，一来我来做只好地主啦，足认真念佛个啊，也袂人甘人伫遐讲是人我是非个呢，用着念阿弥陀佛。所以在人命中个时，咱交出遐尼亮丽、庄严、解脱个成绩单呢，咱煞毋免甲拍一个抱啊，甲学了赞叹一个呀。哦，真正无简单呐、啊！唔是如本法师无简单，是圣法甲圣谦无简单，因为伊即摆伫阿弥陀的身躯边啊。
哦，以后凡是开悟证，搁生活在咱大清也无得卡啊。最起码来往生净土啊咧，往生净土经典讲啊，一生幸福啊，绝对百分之百往生，绝对百分之百幸福的啊。所以啊，咱也未往生呀，未得讲百分之百呢，怎幸福还佫唔知呀？所以人现不但人往生净土，人伊就赢恁忝忝啊啦。为何如此？因为伊有做。凡事有毅力，哦，为不如啊！首先就做些善事啊，为自己铺路啊，所以人最后会胜利啊！哦，伊人唱一条歌啦，什么歌？夜客练唱一条歌，叫做《回乡的我》。我用成功倒转来呢，吼、哦，等下倒去，阿弥陀就救世界啦！哎，知影吼、哦？好，那么以上所讲就是讲。凡所咱要完成一件代志，首先就伫啊迷雾之无，准备伫啊等伊人诶，这是人高人，伊是有智慧诶，伊选择是对诶，安尼就是正准吼。啊，以上所讲就是哦，大地禅师敢讲，凡事以毅力为不如啦，讲了非常如法庄严。那么下面要来甲注意讲诶，就是。第十八叫做呢，处长以谦卑啊，谦恭为有礼啊，什么意思？伊想做人，吼、哦，伫个大众人群内底，唔通呢，伤过呢，铺头，唔通爱出风头。伊无听讲，吼、哦，一切的烦恼皆由强出头而出啦。你会生烦恼，会出问题，拢总是爱强出头。啊，出风头了啊，出风神就对了。这款人用看破卡手呢，唔知人谦卑，无恭敬心吗？唔知人客气人，未稳重人，这款的固然看破卡手。所以你看，你无听世间人讲，讲公园哦，还是呢，恁兜花园，哦，迄篱笆无吼，迄种一寡树啊，哦，譬如讲呢，哦，迄、那个玉来香啦、啊。哦，还是一款嘞，爱仙丹呐，还是个青啊，哎，先是摆到了等，哦，啊，然后啊，铺上关的呢，哎，就倒落来，咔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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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切断了了去，变葡萄从剁掉，变葡萄从剁掉去，哦，会知影哦，所以讲什么总统啊，哎，三两都唔敢生葡萄啊，葡萄人诶，哎，用剁掉哟，所以就卡板的卡板的，有用易滴个啊。有深沉，深沉用的字啊！公园的花草嘛，爱修剪啊，铺上悬的都剁掉去。这代表讲锋芒毕露啦。哦，人惊你啊！哦，你以后唔知是爱好爱，哎，人事先就是安尼设计伊的，听哦，危险。所以呢，为了保护自己，和家己会当生存类共存共赢呢，咱自己要有智慧呢，事先就你受一下等伊啊，卖受过出风头。害死家己啊！因为社会上是不是安尼啊？古早时代、封建时代吼，哦，皇帝时代讲，某物对一省，东北哦，南北对一个所在有出王子哦，哦，人就要抬头啊，抄家灭祖啊，皇帝就叫人去抬啊，就要呢，下命令啊去抬啊。所以人啊，较谦卑的，较恭敬心的。哦，大地若无呢？哎，这人是高人，地话如八岁呢，伊是如钝嘛。啊，怕虽然就夹夹夹，伊内底无啥物张啦，无地话张。哦，那么伊夹夹夹，代表讲这人，哦，暗上谦虚人，巴肚内也无学问，也无高人，安尼呢，半平处当硬切硬切哦，故往看破卡张。所以处在大众当中呢，咱大智禅师甲恁教，爱谦恭哦，为有礼，怎样谦卑，怎样恭敬，安尼你思想呢，你德行就生，你到最后众望所归，人人甲你称赞，甲你侮辱啊。安尼呢，处在大众，怎样谦卑恭敬人，安尼是毋是呢？真有智慧呢，无毋对。你搞，你家己清楚就好啊嘛！太爱点风神呢，以后大家呢就给你目标激励下去啊！哦，
这是好是歹呢，爱看你命运啊呐。这主本就要讲话啊，看好。大众在团体生活当中，自己的立场应该谦卑恭敬之心，与大众相处，如是共存共赢，和乐之理呢，即如法也。哎，注意看清楚吼、哦，咱大家共同生命、共同体，伫这个台湾，伫这个社会，伫这个国家，伫这个家庭，伫这个夫妻，啊，伫这个公司内底，拢不要紧。大家来当怎样谦卑、较客气的吼、哦，哦啊，有恭敬心对待他人哦，安尼大家相处足愉快哦。你看一群人伫大众人群的足共居我慢呢。虽然皆有才华，哦，虽然皆有学问，但是唔当客气。虽然教育较悬，但是唔当客气。即款呢，你教育是偌悬呢，都无德行啦。所以德行。看你这个学问是两回事哦，有学问人不一定有德行，有德行的人不一定有学问。如果有学问，佮兼德行呢？哦，迄是几棒的啦，你听有无？但是有人讲，啊，有学问人感到一定知影，伊就是袂客气呀，伊就讲过我嘛呀，看人嘛知，听伊讲话就呢，咩咩格格讲，靠来靠去，写来写去。用话讲讽刺，用话呢讲刮讲流，你无听人讲，哦，要何一人死呢？哦，用这个嘴就当害人啊啦，口业就当害人啊。你无讲，恨不得一死呢，一句话就讲你家地，看咱心中对方会当麻痹未上好啦，心中麻痹哦，错开上好。你话为我，你那呢可怕，比刀卡来呀、啊。所以呢，有人讲话就无客气啊，这有学问，讲话无客气伤人，这就是无德行呢，无修养就对，无修为，无修行就对。虽然人有学问，佮加添有涵养，足客气的，足谦卑的，哦，这无做圣人，嘛爱做贤人，嘛爱做伟人呐、啊，无唔对啊。所以伫咧社会上要共存共赢。哦，要和拢呢，唯一的不二门呢，都要有谦恭的精神呐、啊，谦卑恭敬心的精神，你知影吼、哦？所以呢，这个谦卑恭敬呢，有六种德行哦。对六种呢，来看好。第一，德行日盈；第二，处众无忌离；第三，心地柔软；第四。讲过五万净化，第五，四众欢喜亲近，第六，以德相应，诸位安能明辨吼？这讲啊真清楚啊！哈，意思讲，你人怎样谦卑，哦，会当低心下气，对人平等心，哦，啊，讲话呢，会真会讲称赞，讲侮辱，啊，大说来见会讲恭敬他人呢。慢慢的德行就渐渐满起咯，德行日盈，哦，日盈就是啥，一定个意思，就讲我讲的水怎滴哦，滴哦，滴哦，这个杯仔水滴骨来定个，滴满起来时阵，你的功德，你的德行就满起来了，慢慢积，慢慢积，慢慢积，就满起来。这人的德行是如此，修福也是如此，修智慧也是如此。渐渐就满起来，啊！一人恭敬说他辩才，有人呢，该同款呐。之前讲的是无介好，啊，愈讲是口才愈好，啊，愈讲大路是愈清楚。哦，啊，袂跳来跳去，有人真够讲话哦，但是讲话呢跳来跳去，哦，要讲五点呢，结果呢才讲两点尔，后壁三点袂记哩啊，伊大路袂分明，讲袂完就丢啦。哦，啊，有诶讲呢，口齿不清呐、啊，哦，啊，一段代志都讲袂了呢，佮讲第二段去，互徛后壁烦死你了。啊嘛，真够讲话啊，即够讲话就安怎？讲话要有内容，啊，煞会见段落佮分明。啊，讲咧家地呢，大众起欢喜心，对你所讲的内容会产生无比的信心，佮勇猛要佮追求佮学习，安怎有意义啊？啊，最后咱个奉行。
毋是你讲讲诶，人无爱奉行，只是好听尔，诶嘛无作用啊。所以啊，共款理由啊，咱今仔日若对人谦卑，对人有恭敬心呢，人会感受着。安尼对他人来讲，彼此之间呢，距离会有近，啊，你德行渐渐会升起来，你知影吼？好，咱要听好哦，谦卑啊，恭敬呢，有六种德行。第二叫啥？处众无距离，因伊跟大众斗阵吼，啊人跟人之间，伊始终拢恭敬心呢为出发点。对着人，伊就花头喜面，他个真系挡唔住了，免得是动小骨呢，脚只骨啊弯落呢，伊认为讲真呢，用骨来断骨来筋，断骨来扎，所以拗袂落，吼、哦，我蛮巩固啊。伊这款人呢？哦，你就要先问我，你若无问我，你想讲我要甲你问呢，迄可能难哦，天就暗哦，有这人就遐尼酷啊，啊，这人拢无人演呢，介酷的人拢无人演就对啦。你莫讲酷就社会上流行话呢，酷拢看足绝情的，拢看你家电影呢，足无人演的啦，足袂含到底呢，迄无结善缘啦，你听哦，迄款人后摆变孤单，后摆呢会沉沦坠落啊。啊，处在大众当中的距离，可能作远个啦，很酷都唔好。你听无？啊，恁做人，人人好，人人好有原则，唔是无地位哦。哦，啊，人人好，啊，歹人你无法度个度化、个感化哦，你走较远个，唔通含伊也要好。好，你甲坐，你度伊袂行，你怎个度伊？你怎个母落去做恶道？母落去怎食毒？怎灭毒？是我讲，人人好，啊，有地位去观察个呢。哦，你知影哦？啊！但是呢，伊人人好，伊哪呢都都好，未进前，未退后，未加，未减，哦，未轻，未重，都都好，中度中度啊。所以伫大众人群内底呢，含人无距离同哦，人人最爱亲近伊个，含伊斗阵有安全感，含伊斗阵呢会感觉哦，伊会体贴我，照顾我，会关心我，哎，人人就爱亲近伊啊，就无距离啊。哎，你这人有影？这人会亲近伊，含人无距离。原因会正因着啥？伊懂得呢谦卑，伊懂得尊敬他人。你谦卑尊重人，人就尊重伊啊。所以被人尊重，有被人尊重的正因伫个啊。唔像无代无志，你就尊重我，你算老几啊？人要尊重你，啊你也无含伊结善缘，也唔知人谦虚，也唔知人尊重人，人要安怎对你有尊敬心啊？社会上是互相的嘛，是不是啊？啊，既然是安尼，咱爱做到。你若做无到呢？哦，你偌大学问啊？只是卖弄文章尔，你变成酷的人，你含人大众距离就容易啊。也佫是无缘的人，无人缘的人啊。哦，咱就唔做迄款人啊。所以呢，谦卑，咱恭敬心的人。伊处众都无距离，过来第三个美德是啥？叫做心地柔软。你好，有一款人，伊对人就出客气，阿伯够早，阿姆够早，阿叔够早，阿姨够早，阿哥够早，阿丈够早，堂兄堂弟、表姐表妹也够早，心就足柔软的，做人足客气。所以是有一个人该称赞该侮辱啊，最起码若要做某个人是讲，哦，安尼哦，爱做如本他书，做如本他书哈，伊嘴就甜啊，啊人柔软啊，客气啊，哦，诚意中，行意外啊，咱人个心个世界呢，含伊外表是一致个，啊内外不一致个人呢，迄就干干鬼鬼啊，既然敢表现出来呢，最起码。都十成内底有七成八成，哦，就含内底心内同款啊。啊，无影讲我讲阿伯也够早，我安尼嘴安尼讲，啊心无安尼想啦。啊那安尼就是呢虚伪啊啦。啊问题无啊，伊家己人破例呢来讲阿伯够早，本来唔敢讲个啦哦，怎么敢讲啊呢？都是伊心内用破破这个哦，唔敢讲迄款心态啊。哦，伊心的保护是安尼个拍破啊！阿哥够早，阿师傅够早，哦，阿信行师傅也够早，
啊，陈先生够早，蔡技师够早，哎，心地柔软。哦，心哦，伊也柔软，伊伊的心叫伊三业就对柔软啦。内外是一致的啦。啊，内外若无一致，咱讲过啊，这样虚伪，想要干脏。心内含伊嘴所讲的，未得温合，而且也毋是好人。但是呢，伊既然只是一个问讲阿高仔食饭未，啊最近好无？哦，哎，你最近嘛，这款人是无简单哦。有一款人你会看，哎，看到伊哦，你无叫啊，我咧叫难呐、啊。哦，啊，互相伫遐冷战热战，互相咧斗心机呢，各怀鬼胎呢，哦，伫遐算计就对啦。这款的人要安怎心地柔软呢？所以呢，会当谦卑，懂得讲尊敬的人，自然的伊心地就柔软啊，哎，就清脆吼。好，听听好。过来，懂得谦卑，会当尊敬他人的人，第四款呢，德行是啥呢？叫做呢，讲过傲慢会净化。哦，这点上水啦。哦，你那是啊，该谦卑人，该客气人。会当呢，家己反省家己人呢，即款人讲过我嘛，一阵就消毒伊啊，净化都头壳伊啊，哦，自己太平洋去啊，哦，讲过我嘛，感觉无愿意啊，伊净化掉啊，相对的嘛，你讲过我嘛，的人伊才会怎样谦卑，才会怎样恭敬，共拍招呼，袂啦。讲过我们人，两只目睭放头壳遐顶的，你要打死、斩死啊！你阁唔知影，伊家己阁唔知影哦。打死鸡、立死狗咧，真疯狂的人诶，伊家己阁唔知影。你看这人外业种就好啊。所以佛祖，伊要剃度七个王子，七个王子要见释迦牟尼的剃度时呢。那么释迦牟尼知影这王子拢娇生惯养，伫皇宫内底吼，是互疼惜、互生气呢。可以先去洗便所啊！阿兰都尊者啊，阿兰都你去洗便所。阿兰尊者，阿兰你去洗便所。老朽了去洗便所，叫遐王子洗便所了。哦，要降服伊个公公我们呐、啊，因伊腰外感，腰外感即大头病，即镜头真重啊，所以无甲伊降服，先洗便所。伊伫大众人群诶巅峰时呢，啊！人我王子出家了，傲慢功高，无德行，所以佛祖讲，恁爱先洗便所，先做一寡较下贱诶工贵，吼、哦，人无爱做去做，啊！洗便所洗甲起欢喜心，傲慢功高心未生呢，安尼佛陀才来剃度，安尼，无咱人诶优越感，哦，足严重诶呢，伊也生甲水人诶优越感。啊，民族性诶，哦，有人讲，哦，即卖台湾人去做总统啊，哦，啊，台湾人优越感都升起来，安尼唔对，哦，啊，德国人，哦，我民族性吼，日耳曼人哦，最优越哦，会讲过我们，无影跟我优越，人来有福性嘛，平等嘛，无论富贵贫贱，黑人白人，哦，牛戆巧贫贱，拢有福性，拢有幸福，跳上讲过我们诶呢。反正你讲过我们人白人呢，都沉沦啊！咱黑人黑甲像那火炭吼，来谦虚吼，咱谦卑恭敬呢，佛性显露生活，大成成佛呢。所以无啥优越感呢，所以有优越感人就生水人做优越感的呢。哦，安怎一生，哦，路开路开，然后身材呢真苗条，真水人，介有优越感。哦，伊有才华人，介有优越感。有钱人呢，伊较有优越感；有地位人较有优越感。讲过我们生起來，啊，家己不知不觉哦，伊家己唔知影。啊，人家一讲你家地，伊就袂得啦，就无欢喜啊，要报复啊，会得唔好。所以啊，咱必重大地禅师呢，跟教咱做上师啊。咱人爱谦卑，哎，对你来讲，绝对有好代，无歹代。你有恭敬心，绝对呢，别离无一台啦。因为安怎讲，会消除你的恭高傲慢心哦。
真的佛经讲啊，讲过我慢人拢无执行呢，叫做我慢高山得水不住，有无？有闻讲，我慢高山得水不住啊，讲过我慢是咧山咧，是咧玉山咧尖尖尖啊，讲到个水落来，香槟老土搞了了去，哦，是咧厝下厝顶啊，或者落咧个地方为四面八达老土搞了了去，讲到水住袂掉，你的心若平静心。哦，如果是河水、公德水落来呢，拢住伫个边边所在，是毋是啊？百分之两百正确，叫我慢高山得水不足啊，公德水住袂住，流失了了去。对咱家己来讲呢，拢总无个功德可言呐。啊，诸佛菩萨是要该帮忙，该你扶持者都难呐，你知影吼？过来，你若有谦虚、有恭敬心呢？第五呢，叫啥呢？四种欢迎，啊，你亲近，啊，你这样谦卑啊、谦虚啊，人当然对呢。啊，四种第四，啊，你亲近呐。哦，啊，个第六呢，以德相应。哦，跟佛德相应就对了。佛祖无叫你讲高傲慢呐，侬啊叫你安怎呢？啊，以德相应啊，爱谦卑，哦，爱有尊敬他人。现在是有人给你尊重尊敬的呢。哦，你系傲慢讲过有出发点呢？你这样口角啊，这人呢无路用人啊。哦，无路用人，哦，无路用人就对了。你要知影哦。好，那么谦卑也尊敬他人，一心个向佛道呢，这人最后成佛。所以呢，咱一人用恶骂，用臭骂。这当然有精英地啦，啊！你搁未生真信心，啊！搁会讲祝福，哦，习惯人拢有修为、有修行人。你看咧佛门中《法华经》有讲，就常不亲菩萨，常不亲菩萨呢，伊看到比丘、比丘尼，又波色、又波夷，每当看到人，无论富贵贫贱呢，伊拢会讲祝福，会讲恭喜，会讲称赞呢。讲你顶已经发菩提心，行菩萨道，以后你拢会成佛下。那该骂，爱该错，该酸，该抹恶，该诽谤，伊未生真人心，佫共祝福，所以最后伊成佛啦。还有甚物证据呢？法华经因讲哦，有一菩萨比丘，名相不净，一大事。以何因缘名相不净？是比丘凡有所见，若比丘、比丘尼又不色又不疑，该是礼拜赞叹而作是言：我亲近逆境，不敢轻慢，所以假如逆境该行菩萨道，当地作佛，诸位有关的吼。哦，咱有这常不清菩萨，这出家人呢，啥个常不清？哦，一思想思极二六思中呢，一年十二个月，一心就思中呢，安尼对待人个啦。哦，伊看人个时，拢会讲顶礼，会讲礼拜，会讲祝福，会讲恭喜，讲赞叹。看到 BQ 中喏，啊 BQ 呢？哦，伊拢会讲顶礼就对啦，好像无简单呢。哦，伊安尼讲啊，讲我深深尊敬哦，认定我尊敬恁大家就对啦，唔敢甲恁轻慢你，唔敢看轻你。为安尼讲，因为恁已经发菩提心、行菩萨道，以后当得作福啦，会成佛啦。啊，最后上不轻，伊的结果如何？哦，最后成佛啦。什么人上不轻菩萨最后成佛，就是释迦牟尼一定身啦。为何伊成佛？因为伊谦卑，会讲恭敬，会讲礼拜，会讲赞叹，这拢是构成以后成佛的原动力啊。继续有六款的德行，就头前讲迄个六种德行啊。啊，佮继续这四观心啊，有谦卑的心，有恭敬心，有礼拜心，有。赞叹心啊，有素心过六德呢，所以上不轻菩萨，最后会成佛的。所以做讲阿耨赞叹人，一心咧就无变，
就是共古我们处在大众人群跟大众都无距离。啊，四众弟子看了伊就欢喜啊，伊的德行渐渐圆满成就，全甜起来啊，心地都如流浪啊。啊，最后伊都相应成就到啊。你知影吼？所以讲，处众伊呢谦恭呢为有礼，道理在这所在。你知影吼？哇，时间到已经啊！必中大帝禅师庄严要寂明仔载，最后第十天再会。